这里的春天可以吃到各种鲜花宴，真的是属于春天的味道。陶艺与美食的结合能碰撞出怎样的火花？就是我们这个芽公鸡独特的味道，很好吃。它是怎样做到可以一天收入过十万？我们这个菇出的很好的时候，像我那个一天可以采一吨多。今天的节目，让我们一起走进云南省玉溪市的华宁县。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，我现在呢是在云南省玉溪市的华宁县。春天的华宁正逢山花烂漫，野菜抽芽，到这里呢您不仅可以畅游花海，还可以品尝到各种特色的美食。那今天的节目呢，我们就一起走进华宁县，一起感受一下华宁美丽的春天。华宁县地处云南省玉溪市东部，距离昆明市146公里，距离玉溪50公里。华宁县气候总体上属于中亚热带半湿润高原季风气候，山川秀丽，物产丰富。几场春雨过后，各种天生地养的野菜野花都滋溜溜地往上冒，把积累了一个冬天的精华都生长了出来。记者跟着当地人一同来到大山中，准备采一些野花回去做美食。那咱们今天都能采到什么花啊？就是这个小黄花，还有哨子花，还有这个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羊耳朵朵花，这是我们本地的花。对。阿姨走，这是杨辉的妈妈，跟着我们一起，走。看这个山，还挺陡的。刚才一路开车过来也挺陡的，哎呀，那个颠。你们要采点野花，我看这路上也真是不好走啊，上都上不来了。哎呀，你拉我一下，好，走，走。哎，天哪！你们经常到这种路上采花吗？呀，感觉还是挺费劲的。刚才我从下面往上看，我觉得根本就没有路啊。这条路是你们走出来的吧？应该是。哎呀，看这些，我看都可以摘哈，这一片。对。阿姨，您小心点儿。您可真是高手，看看这么陡，哎呀，我都不敢往上走了。这个就比较嫩。哦，这个老的就不行。老的就不行，你看这个就老了不行，因为我一掐的话，它就掐不下来。哎，杨慧，为什么咱们非得用这种花做粑粑呀？还是说云南所有的花都可以做粑粑？基本上云南所有的花都可以做粑粑，但是我们华宁人比较喜欢用这个小黄花，它有一股特殊的味道香气。它就是清明节前后也比较多嘛，就现在这个季节正好是吃的时候。对。那我们现在去摘一下那个花。那个花是什么花啊？这个是羊耳朵朵花，它的形状就像羊耳朵一样。羊耳朵一样啊，看看，羊耳朵朵，就是那几个羊耳朵那几个字。对，羊耳朵的。羊耳朵，像吗？四瓣小花啊，怎么像羊耳朵呢？你看这个样子，羊的耳朵不是这个样子吗？它这个花能做什么？怎么做？反正大多数也是炒煎饼。然后还可以做粉蒸。接下来咱们那边还能采到什么花？这个你看，这个苦刺花。苦刺花，但是这颗的话花比较少了，叶子长出来了。这个也是先长花再长叶子。摘一点，我们去那边看看。那棵苦刺花多。那边可能多一点。这边走，来给我苦刺花，来看看什么样的。这个花是什么口感的？它就是苦的。苦的。所以应该是清凉。杨慧说，这个季节正好是当地蚕豆上市的季节，蚕豆粑粑也是春天里必须要吃的美食。这个蚕豆的话，可以全国都有，但是这个季节我们这里清明前后嘛，就用这个豆子来做粑粑。蚕豆粑粑，对，我还没有吃过，到时候尝尝。好大呀，这个蚕豆。这个蚕豆可以直接这样吃，你可以包点吃吃，蛮甜的。是吧？蛮甜的，那我尝一尝，看好大。可以先包着吃。真甜，而且豆香特别浓郁啊。
跟水果似的。但是我们做粑粑的话，要这种老一点点的，就老一点的更好。嗯，对，那嫩一点的，它的这个还绿的。我找一点，你看这个黄了。那你比较一下，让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就是老一点的，老一点的，嫩一点的。如果做粑粑的话，咱们就摘点这种老一点的。对，这个炒了吃好吃。好，在这里，只要你够勤快，一上午摘的野菜野花到市场上去卖，也是能有几十元到上百元的收入。看，这都是我们今天上山摘的野花。来，杨慧给我们大家介绍一下，都是什么呀？这个是树头菜。树头菜。对。这个是香椿。香椿。蚕豆。蚕豆。苦刺花。苦刺花。羊耳朵朵花。你看，这还有几颗节菜。然后这个是面蒿，就是小黄花。小黄花。这个是棕树花。然后这个是金雀花。金雀花。这里还有木通。什么？木通。木通。对，木通。这个好长啊，是吧？这个是一种你们的当地的野菜吗？对。然后它可以吃嫩的叶子，也可以吃花。还有这个糖梨花。糖梨花。那这些花大部分都能怎么做呢？绝大部分都是做粑粑。都能做粑粑。对，都能做粑粑。那看来你们华宁人是非常爱吃粑粑的，是吧？杨慧是秦心雅苑餐厅的经营者。他和爱人马国成经营的这个餐厅已经3年多了。我是无意中过路，看见这个有一个老的院子，然后我就突发奇想，就是说如果用这个老院子来做餐饮，可能是一个亮点。起初，婆婆不同意在这里开餐厅，第一觉得位置不好，第二当初华宁根本没有人选这种老房子做餐饮，怕没有生意。这个房子很破烂的，修复费了很大的功夫，上面的一砖一瓦都是我们两口为了节省工钱自己办。餐厅第一次投资了60万元，由于生意不错，去年又投入了30万元，加盖了一个2层小楼，生意越发的红火。马国成说，他执意要开餐厅，也是受到母亲的影响。因为我母亲还在我很小的时候就从事餐饮了，可以说我记事以后都经常在后厨看那些大厨做菜，然后炒菜的时候那个锅里面那个火哇起来的时候很兴奋，鼓掌。夫妻俩做鲜花宴最为拿手，煎炒炸煮煲汤，各种野花野菜在他们手上就变换成了独特的美食，让食客醉心于花香，惊艳于舌尖。今天呢，我跟杨慧呢一起来学习一下做这个黄花粑粑和蚕豆粑粑。你去捣黄花，我来炒豆米。行，好的。好的。这个一般要捣多长时间？捣碎就行。我们这个蚕豆首先要用水熬，然后把水熬干以后再把它这样弄碎，然后它的那个腥味这些就没有了。在备好的蚕豆泥中加入适量的白糖，搅拌均匀后，就可以用事先和好的糯米面包粑粑了。咱们这儿的人就是讲究到清明前后都要吃这个吗？对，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只要给它包上就可以。对，屑不要出来。可以。好吃吗？好吃极了。甜味够了吗？够了够了，刚刚好。刚刚好。很好吃，这种豆子的香气，还有这个糯米的这个糯，然后再加上丝丝的甜，特别有春天的味道。而且这颜色看，嫩绿色，春天就这颜色，是不是？是的。黄花粑粑的做法和蚕豆粑粑差不多，不同的是把糯米面直接和加好糖的黄花搅拌在一起，弄成圆形，直接在锅里煎。黄花粑粑的味道如何呢？这个它是粗纤维嘛，跟这个糯米加在一起，就是软硬特别适口。对，而且有嚼劲儿，挺好吃的。其实我发现呀，做法都挺简单的。主要就是食材必须要新鲜，是吧？吃的就是春吃一口鲜嘛。时常更新各种时令菜是秦心雅苑的特色，马国成夫妇对餐厅的前景很有信心，
也悟出了自己的经营之道。我觉得我们这个店的成功之道就在不断的创新，不断的钻研。餐厅的生意在华宁县一直很不错，年营业额可以达到260万元左右。在华宁啊，一把旺盛的炉火一烧就是600多年，从这个土窑炉中烧出来的不仅有精美的陶器，还有美味的佳肴。华宁县作为云南著名的陶瓷生产窑厂，制陶历史悠久，工艺精湛。华宁陶在2016年被认定为中国国家地理标志产品。戴云明今年35岁，是这家沁心窑工石房的负责人，华宁工艺美术陶年轻一辈的佼佼者。戴云明大学是美术专业，毕业后一直专心制作陶艺，如今已经有15年了。疫情发生后，陶瓷生意不太好，他就想着如何能让陶艺和美食结合起来。咨询老一辈的这个窑工菜，到底我们的烧窑的人和那个已经制陶的人，他喜欢用什么器皿，做什么美食。后面又试了一年的时间，就在这个菜系上就用一年时间来不断的总结。因为疫情的原因，刚开始只做外卖，只做荷叶窑工机一种。一边做一边拍视频，然后接顶这个外卖，就不断的试。各种制作窑工机的视频发在网上之后，外卖订的越来越多，128元一只，最多的时候一天卖了60多只。后来大家干脆找上门来吃，这样逐渐开始有桌餐预定。来的客人不仅可以在这里购买一些自己喜欢的陶艺产品，也可以亲自动手体验制陶过程，同时还能品尝到融入文化的美食窑工菜。戴云明也会推出一些免费的制陶培训体验，来的人多了，既带动了陶艺的销售，也拉动了餐饮的消费，相辅相成，相得益彰。在华宁来说，就陶制陶和那个美食结合的我们也是第一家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和小戴一起制作一下这个华宁的窑工机。那小戴都有什么步骤？好的，第一步呢，我们就先把这个我们生态园子的土鸡呢，我们先给它改个小刀，都给切一下哈。对，那更加的入味儿。第二步的话，我们首先要把这个云巴给它均匀的给它涂抹在这个鸡上面啊。来，最好的话还是给它按摩个五分钟左右。有一个食材是这个，能看出来是什么吗？这是咱们当地的华宁的柑橘的树叶。那我们这道鸡呢，这道食材是只有到了春天，加入这个春天的柑橘叶，才能吃出这个专属于华宁春天的味道，是吧？对，这就是我们这个宁州我们这个窑工鸡的味道的这个独特之处。把各种调料都放进去，反复按摩之后腌制2个小时，表面再抹上蜂蜜，包上荷叶，最外面裹上红泥，就可以进炉烤制了。我在想这个红泥的成本高不高，要不然做一只鸡成本也很高啊。这个红泥整个包这只鸡要多少钱？这个红泥的话，应该我们制作成粉的话1块钱一斤左右。那这个咱们要包一只鸡要用到几斤？差不多就是4斤左右。4块钱那还好哈。温度的话是380度是最合适的。那你怎么来掌握这个温度啊？掌握温度就是靠这个风门和这个烟囱它的这个来掌握里面的窑温，就是对流吧，就是对来通过它这个风力然后再控制里面的温度。对那你怎么能知道这个温度到不到啊？近距离的感受，它这个手机可以感受大概是多少温度，基本上巡视不是很大。经验丰富。
在这满屋子都是窑公鸡的香味儿啊、哎！好，曾老师，我去弄一块给你尝尝。哟、哦，好嫩呀、啊，一嫩就下来了，尝一下啊。看我这个味道怎么样？特别好吃，很嫩，很入味儿。然后呢，略有嚼劲儿，同时呢，它又不柴，而且我还能吃到那种淡淡的那种，就是那个柑橘的那个叶子的香气。很好吃，对对，就是我们这个窑公鸡独特的味道、很好吃，就是能保持那个食物的原汁原味，又有地方特色，不仅可以体验我们做陶的感受，也可以品尝到美食。环境很不错，然后自己也能够动手做陶艺，这些也是一种非常奇特的体验。2021年戴云明陶艺生产制作流水200余万元，培训收入20余万元，餐饮收入80余万元。他对陶艺和餐饮相结合的创新经营理念非常看好，希望今年再上一个新台阶。春天的华宁县还能吃到一种美食，羊肚菌。2020年，华宁羊肚菌试种成功，口感鲜嫩，营养价值高的羊肚菌一上市就销售一空，为不少种植户带来了开年的第一桶金。2021年，43岁的何永丽在合作社的带动下，积极学习羊肚菌种植技术，开始种植羊肚菌。之前我家里我也种过葡萄，但是那个不怎么样，感觉就是种了以后肥料那些用了以后的这个利润很少。不种葡萄就出来打工嘛，也是感觉每年就是2-3万块钱嘛。不满足是的，我觉得这种羊肚菌这个收益可以吗，就开始做这个羊肚菌了。刚开始后我也种了一点那个，比如说我们说的平菇，然后还有我们的宜黄菇，但是那些都效益还是没有这个羊肚菌好。我还是第一次在地里见到这种新鲜的羊肚菌。何大姐，这个怎么采？这个用小刀、小刀这里手放在这里，不用贴近地面了嘛、如果贴近地面它有泥，然后拿上来如果有泥的话要把它弄干净。哦，泥还得弄干净。要不然它帮其他的都弄脏了。弄脏了是吧？我感受一下。哎呦，这个贴着地是吧？这个还是挺轻松的，这可以吗？如果这个像它羊肚菌一般的，它要求是有一个洞。它要求里面中间是空的。中间是空的。是吧？这个拿起来就这样。给它消一下。弄一下，你看它就空了。空了。这种可以了。采成这种就可以了，是吧？我们在种植这个羊肚菌的过程中，对环境啊、土壤啊有什么要求没有？它的这个土壤只要不是太带沙太重的，或者是太黏的土，基本上都可以种，都可以种。那咱们这个土是咱们当地的？这个土是我们当地的，有一点黑红土那种。那我看咱们这个遮阳棚好像跟其他的也不太一样哈，这个有什么讲究吗？是啊，我们这个遮阳棚，因为我们羊肚菌的嘛，它是需要散晒光的，然后它的这个遮阳网了嘛，它要六针加密的，它的遮阳光量达到85%到90%。就是阳光不能太直晒下来。是啊。直晒下来可能就会伤害这个蘑菇。是的。这个湿度有要求吗？湿度要在85%以上。土壤的湿度。土壤的湿度是。那大概多长时间浇一次水啊？它每天都要浇，在它出菇之前是很好管理的。只要每天保持它的土壤湿度就可以了。它的最难管理是在出小菇的时候。这个时候就要精细化管理了。从这个菇撒进去到它能长成菇大概多久？60多天。就可以了。就可以接几茬？有2-3茬都有。大棚种植成功了，何永丽又开始尝试林下种植。咱们林下种植就这一片吗？对，下边还有。那边还有。嗯。那咱们林下种植跟咱们大棚种植有什么区别吗？它主要林下种植，它主要是作业的成本。那亩产值呢？亩产值跟大棚的也差不多，300多公斤左右。一亩产300多公斤。嗯。那我看咱们这个上面都盖着膜，还捅了好多洞，是为了让它通风。透气。在种植方面，它是不是比大棚要更难种一点？管理方法都是一样的，也差不多。主要是说它外面嘛，它主要是如果有风的话，为什么这个膜一直不能给它掀开嘛？主要是保住它不要风过大的吹它，就行了。也防止点雨水。防止雨水。那咱们这个光照的问题怎么解决？不是说要85%的？你看嘛，它这个已经被遮了嘛。就这个树是专门为了在这个底下种的。专门选了一片有树的地方嘛。是这样。
我看这个下面里边有好多白的，是什么呀？那这是营养包。营养包，嗯，就是要放在土里边让那个菌子生长起来的。这个里边一溜大概要放多少包啊？它是一亩放2000个、嗯。那这个用完以后还能再利用吗？可以，它呢可以能去做那个农家肥。哦，你种花种菜都可以用。哦，是你们自己做的？是我们自己做的。有工厂吗？有。那咱们去看看。嗯，好，可以。制作营养包的工厂离大棚有20分钟的车程。进入工厂后，看到大家正在忙碌的各司其职。咱们这个营养包里都有一些什么材料？我们的营养包里面有小麦，小麦占有65%的小麦。嗯。然后还有谷壳，还有米糠，还有玉米芯。哦，那咱们这一天能生产多少包这个？一天能生产进营养包能生产13000多。13000多包、那是不是也对外卖啊？是啊，嗯，我们对外卖的，我们对外卖，我们包括我们的种子，还有那个。营养包，4000包一亩。哦，是卖给就别人是4800一亩。是的。那4800一亩能放多少包这个？我们的营养包是2000个，然后菌种是300个。今年我们卖了300多亩出去。2021年，光卖营养包和菌种，何永利就有100多万元流水，30余万元的利润。这个车间是我们的一个无菌操作车间，专门呢用来制作我们的菌种。菌种，嗯，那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我们的二级种。什么是二级种？二级这种试管里面培育出来，然后再做成二级种。啊，等于先用试管培育的这个、这个种子，嗯，这个要培育多长时间？1个多月吧。1个多月，嗯，那从这个二级种再放在这里面需要培育多长时间？也是1个多月。那再把这个东西放在咱们的地里，那个羊肚菌多长时间能长出来？60天就可以采收了。这个怎么操作呀？这个就是这样放进去。它不需要放得特别均匀吗？不用，它因为它是靠里面这一条的发毛进去，它是靠那个菌丝去串下去了嘛。哦，它是那种菌丝状的，就跟那个大树的根儿一样，发散性的那种成长出来的。是的。哦，那这个麻烦还要贴一下。是啊，它得贴个透气镜，透气贴，我们那个叫透气贴。这个透气贴，就主要防止它那个，不要料不要掉出来，哦，还有灰尘不要进去了嘛。我们这个菇出的很好的时候，像我那个一天可以采1吨多，我一天的收入就是10多万了。这么多？2019年，全县种植羊肚菌只有10亩，到了2021年已达570亩。预计每亩产量在300到400公斤，平均每公斤销售价格在130到140元，预计产值达2000余万元，平均每亩创收3万余元。只要种好了，效益可以的。您是哪年开始种的？今年才种。哦，种就一共种了多少？种了2亩。感受到种这个羊肚菌的收益还是挺高的吧？嗯，栽好了肯定是高的。我们的老百姓这一块呢，实实在在的在整个农业产业这个调整过程当中呢，得到了好的一个收益。去年呢，这个城乡居民收入呢，也人均达到1.8万元。我们坚持向生态要效益，向生态要产品，使老百姓呢在生态保护当中呢，得到实实在在的效益。